有网友叫我录一个磨刀视频，好，我们今天就满足他。现在我们开始磨刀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这把刀崩的比较厉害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把4个崩角的全部磨平先，一定要全部磨掉它，不然的话你磨出来的刀是没有用的。现在磨平了我们接下来把中间刃开一下，把中间那个小槽开一下。现在刃开出来了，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刃磨。那么中间刃开出来了，现在我们就反复修一下，把它修漂亮点。因为这个崩的比较多，所以要修的比较多，慢慢修没有关系。好，现在有点像样了，但是太薄了，你看太薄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刀口把它修厚一点就这个刀口把它修厚了，看好了。我们现在就是在修刃，把刃修厚一点，然后就差不多了这把刀。你看比较像样了。我们看看现在刀口差不多了，但是中间那个小槽又没了，也就是中间高了。现在我们把中间修一下。好，我们修中间这十字槽，中间高了嘛，所以我们修一下它，看着怎么修。磨到现在其实已经差不多了这个其实都已经差不多了，再小修一下就可以了。我们手磨的肯定不是那么平的，但是也要比一下4个点是不是4个刃是不是在一个面上这样比一下就可以大概判断出来了。然后哪边多就修哪边，就重复修一下就出来了。好，反复修过我们就差不多了，其实也不需要怎么搞了。那么这个就是刚才我们磨的刀了我只是演示一下怎么磨刀，但实际上可能也用不了那么麻烦。各位大神嘴下留情不要喷的那么猛这就是磨刀的基本操作了，很简单的，多磨一下你就会磨得很好了。